教一下，林伟啊，网站有了之后，好吧，假如我有了店面之后，我怎么样招来客人呢？所以第二步是怎么让客人来找到我们？对，接下来就是博士刚刚讲的，就是行销推广的部分。行销推广，对你网站，你建立了你的网站，也就是说你实体的店面之后，那你要怎么样去拉一些客人来你的店面？要怎么样在网络上去导引一些精准的流量到你的网站里面，然后让他们看到你的商品？这就需要什么？这就需要一些行销推广的。首先，行销推广其实分成两个，一个叫做你的策略面，就是你今天要吸引别人来，可能别人会被你吸引。不外乎就是怎么样有优惠、有折扣，或者是你今天有限量、限时的商品，或者是你有一些独家的商品，别人会被你吸引。所以我刚刚讲的限时、限量，或者是独家或折扣，这些都是你的在推广面的一些策略。这基本面就可以开始。就是当我们有了网站之后，就可以把你的商品的优惠，拿出来，就是把你的牛肉端出来，给消费者看到。是，然后这个是策略面。第二个刚刚讲到的推广里面的一个很重要行销推广的就是你的实物面的东西，实物面就叫做什么？就叫做直接你要怎么样去接触到你的这个潜在客户，你的这些有可能会跟你买东西的这些消费者，让他来你的网站来。这个好，这个好，他们应该很想听说，怎么让客户知道我在这？对啊，对。除了刚刚讲商品在网络上特价或者特别优惠以外，好不好？除了钱以外，我还有其他方法，对，让客人知道我这是好地方，他愿意来。有什么方法？就是基本上就是你要让那些人看到，要看什么东西？要看到你的网站，看到你的产品。对，最重要，我刚刚忘了提，他怎么可以看到我的网站呢？所以这个就需要什么样？需要行销推广。那我们行销推广里面通常有分成两种方法，一种叫做不用花钱免费的方式一种是免费，一种叫做付费花钱的方式。所以付费，我讲付费就广告嘛。对，付费广告你可能可以。付费广告听起来很简单了。我在实体说付费广告，我们就找哪边花钱把钱砸下去嘛。基本上是没错。那个对他们讲不难，我相信他们懂，好吧？就你必须拿一笔钱来去砸到那个相关的媒体上，让你曝光度很高，让人家看到，人家去找你嘛。这待会再请教你，好吧？不算很难。好，这是他们很快拿钱出来去砸广告，让人家看到你以外，当然听起来很有兴趣，说有些是不要花钱的嘞，有哪些方法可以不要花钱，让人家可以看到我们？不要花钱，其实花的就是什么？花的就是时间。就是说你可能需要我们在网络上常常讲的内容行销、内容为王，就是说你需要去写很多的一些内容，可能是跟你的产品相关，或者是去介绍你的产品的使用方法，甚至是录一些影片。我问一下，常听开箱文跟这有关吗？跟有关。算不算开箱文？其实开箱文很多都是一些业者找一些部落客或找一些素人。说开箱文，我像我买手机没事我就去先看看开箱文哈。那这就吸引人家来找到你的地方嘛。所以其中一个我刚刚挖出来就是让人家看到你丢一些开箱文出来嘛，会写就自己写嘛。那刚刚讲说自己写不来就行吧，部落客帮你写嘛，别人帮你写。是，对。所以刚刚一个方法就是跟你产品有关的资讯哈，你可以透过刚讲开箱文或者部落格的方法去表现嘛。对，没错。这其实就是一种免费的方式，但免费不要花钱。它虽然没花钱，但是它花的时间成本。当然，如果不是你自己写，可能是部落客写，那你当然会给部落客产品做一些就是交换，对，等于也是花额外的钱。但是免费的这种方法，它好处就是它不会让人家觉得，只要你的手法做得好，它不会让人家以为你是刻意的。然后人家可能像博士刚刚讲，他去买手机，他会去查开箱文。博士看到这篇开箱文，可能他觉得是一个写的图文并茂。应该讲他分析的很好，对，分析的很好，比较不同的手机款式，拍照功能，然后速度，我最喜欢的就看到他有比较，对，不要镜头的比较啦，里面的那个记忆体的比较啦，就需要他们来做嘛。对，我觉得对他们来讲不算很难吧？你觉得难吗？写开箱文难不难？就把你的产品说明介绍跟别人不一样的地方把它写出来就好。所以这个就是一种内容行销的一种方式。对，内容行销。你要在网络上让人家看到，其实你就是
可能你写在你自己的网站里面，或者是你请一些部落客，他写在他自己部落格当中，或者是他可能去Mobile 01里面去写，或者是他可能去一些论坛、一些网站，各种不同的地方，他写出来这些文章，对你的产品、对你的销售量其实都有帮助。这种是免费的方式，它其实是需要长期累积的。像我们讲的，可能让人家在 Google 或雅虎这些搜寻引擎当中找到你。就是 SEO 搜寻引擎优化，它其实也是一种免费的方式。就是你可能要常常去更新网站，然后你的网站里面可能有一些相关的关键字，然后有一些相关的文章，然后别人搜寻某些关键字，例如搜寻网络行销，他可以在 Google 前几页找到我的网站，或者是他搜寻气管，台湾气管专家，就在 Google 前几页就找到林有田博士。这个就是因为博士跟我常常在网络上去写一些内容，去拍一些影片，去跟大家分享。这些免费的东西累积起来，里面有关键字，那别人可能就会 Google 或雅虎搜寻的时候，就会找到你的网站，找到你的文章，那就有机会去接触到你的这个你的这个产品，就有可能会购买。当然这是免费的方式，而且需要花时间，长期大量。真正关键的对，永恒才是王道。对，所以博士，你看博士每天都可以持之以恒的去写一篇文章。对，然后这个就是什么？1年他就365天，10年就3650天，这也是非常非常惊人的毅力。所以，往往我们都在讲说，成功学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道理，就是成功的人通常都是把简单的事情怎么样重复做，不断做，一直在做，一直在做。对，把复杂的事情简单化，对，然后重复大量的去做、去执行、去实做，然后永不放弃，他就会成功。所以，其实，在网络行销上面，你如果要达到免费的这样子的效益，其实不外乎也就是这样，把一个很简单的事情重复做，把文章每天写，把影片每天拍，哇，那你就可以得到很大的一些免费的流量。但是大部分人可能没有这种耐心，他们很想要产品推出马上就要卖。真的告诉各位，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啊，凡事都要付出代价的。在 O2O 里面也是一模一样的道理，这是走到哪边都一样的。没错啊，刚讲总和，我告诉你啊，世界上所有成功道理都差不多。好，第一个你要什么？要持续的力量大。什么叫持续？每天，刚林伟跟你们说，每天你就每天要去写啊，每天要写啊。那至于写是另外一件事情，可是你每天就要去写，写之后你才容易被 catch 到，我们叫做在什么？在网上被人家什么捕捉到，或者对被人家搜寻到，搜寻到啊，那这是第一个，你每天都要做的事情，你不要觉得很难，就跟你的身体健康一样，像我每天都健走，如果你看我每天我都有 po， 每天都 po， 每天都健走，所以我现在的健康状况都真的是越来越好。我说朋友都说你如何，我对啊，我大家嘛在运动啊，大家都有啊，你要在网上也是最现实不过的，你有没有做网上？完全清楚，都看得到。对，最重要来讲，搜寻要让它搜寻得到。所以第一个是要持续。没错。啊，第二个关键是什么？事情很简单，简单的事情重复做。啊，什么叫简单？刚才讲，林伟跟你讲很简单，就写什么？就写部落格，对不对？是不是部落格？部落格嘛，这事情是不是很简单？写个部落格嘛，还有什么？还有什么事可以做？还有像是你可以去拍一些影片。拍影片，对，你可以拍影片。像我们。没事，不是没事，一有使用就什么，就拍影片，跟大家分享，这其实就是免费。所以你看我们在 YouTube 的影片，常常有些影片都有几百甚至几千人观看，原因就是什么？就是我们拍这些影片是有一些有价值的内容，那对方可能会被这些免费的资讯、免费有价值的资讯所吸引，他可能想要了解里面的一些内容，他们就会找我们啦。对啊，不是找他就找我，我们各有专长。所以你要做的事情就是要重复做。第一个是文字平面性的东西，好，那第二就是拍影片，这影片是目前也是王道嘛。还有我刚才补充提一下，漏了题就是，你不是只在你的 FB 要去 po， 在相关的媒体上你也要什么，也要去运用到。一个是我们自己媒体，要不然就别人的媒体，别人的包括部落客的那些媒体，就让他的走到哪边铺天盖地都可以看到你的东西，你就成功了。